接下来，在我们的生活中，我们会遇到买东西的情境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的示范题。第一，便利商店，拿10个元去买8个元的东西。不过，店员没找钱，我用的同佢講。我们相同的句型套用进来，先说对象，对象是店员，原因是他还没有找你零錢。接下来是你提出你的诉求。套用了这样子的句型过后，我们可以这样回答：頭家，我頭多拿10個元買嘅8個元嘅東西。不過，還忙找錢不愛，呀哈，奉騙嫌找錢不愛麼？好，接下來我們在買東西的時候，還會遇到什麼狀況呢？我們來看示範的題目。將買嘅故事書少一頁，愛轉去書店揾過，唔愛用嚟同頭家講。套用句型，对象是书店的老板，原因是买的书少一页，你的诉求想要再换一本，所以套用了句型过后，我们可以这样回答：頭家呀，係我初半夜來呀買個新書，讀嘅時節發現少為一頁。想要同換過一本新嘅，做得麼？接下來買東西還可能遇到什麼樣的狀況呢？我們來看一下示範題。姊妹三傻愛去看下晝2點嘅天陽，買票嘅下唔愛用嚟講講清楚。我們的對象是誰呢？对象是卖电影票的小姐，原因是不是你们要买电影票啊？好，所以我们可以提出我的诉求。套用了句型过后，我们可以这样回答：細阿姊唔好，我想要買3張今晡日下晝2點嘅天陽票，愛買較動昂嘅味嘅。三傻連腔下。